认识他啊、哦？对，知道他，知道他应该三五年有了吧？还蛮久的，他在单打这部分其实都还蛮有名，其实蛮小就知道的。你不要笑，我从小跟他打球长大的，是没有，是没有从小，就是毕竟是学姐，然后又很有成绩，所以就是仰慕他。对。那他最讨厌的事情是什么？我们两个要这样停五分钟。我觉得学姐可能事情比较多的时候，她可能会稍微急躁一点。我觉得可能是重复的事情吧，反复，然后没有目的的在做一件事情的时候，很烦，然后她就会翻白眼。那她最常挂在嘴边的一句话或者是口头禅是什么？好嘞，妈呀！因为我可能打不好的时候，那个球杀过来，妈呀！下次如果是那种关键字，就是停止这里的时候再讲，不然我的形象都没了。他好像也没有特别的口头禅，他好无趣哦，什么都没有，我真的想不起来。啊，他到目前为止做过最疯狂的事情，或是最愚蠢的事情，目前都还可以忍受，还是我表现很不错，还好哎，他真的就是很温。从这之后开始，我会开始有特色一点。明年再来采访，我们就会有更多不一样的。他有什么绰号吗？小黄好像没有特别的绰号、欸。我没有什么绰号。嗯，羽球界的田姐儿。妈呀！你真的有这个绰号吗？不是，这是我在那个他的粉丝专页看到的。他最满意自己身体哪个部位？又来，你一定没有看过考古题。羽球之外，他有什么样特殊的专长？我觉得学姐写字很漂亮，她有在练字。我爱写字而已。哦，他真的很爱羽球，真的，认真。我有一阵子跟他吵架，跟羽球吵架。你是不是吓到，以为跟我吵架？我也吓到，有吗？哪一阵子？我就有一次真的领悟到说，哎，我真的就只剩下羽球、吃饭、睡觉，就这样。人生没什么。那你们后来怎么和好？就自己去放松啊，就真的就跑出去玩，比较心情比较放松之后，就是又再重新回来训练。还早来的。真的很爱羽球。我是徐雅琴，我是胡林芳。台北羽球公开赛，请为我们加油。